大家好，霍尊被自己所深爱的女人轻松地毁掉了一辈子，赵丽颖也被亲如家人的粉丝群彻底毁掉了进组前的好心情。这一切的乱象似乎都发生在吴牙签倒下之后，以及相关的国家出面的对粉丝圈的整顿之中。当一个人形同清流，内部没有杂质，无从智慧的时候，就可以通过外部掺杂质、泼污水的方式让这个人染色变脏。同理，当赵丽颖的工作室保持理智和冷静的时候，挑拨部分狂热粉丝的不理智情绪，就能把夹在中间的工作室架在火上烧烤，直至内部崩塌，分崩离析。这一切的操作都那么的熟悉，既有历史，更有痕迹。即便一个人走过了千山万水，也难防有人在路上埋下钉子，而毁了更加光鲜亮丽的远方。即便千万的粉丝众志成城，也保不住千里之堤毁于蚁穴，而那个要命的蚁穴通常是肉眼看不见的。如果您一路都在关注能量达人赵丽颖和王一博的话，您或许更加期待他们一路都能乘风破浪，积极乐观。所以热爱阳光和正能量的您，千万别忘了继续的点赞、鼓励、支持和示爱，并留下您满满的祝福和心愿。因为爱和陪伴永远都不是一句话，而是一个行动。一出原本好戏的野蛮生长，以及投资方、剧组方前后后的选角考量，居然在即将进组前的关键时刻闹出了一整场近乎爱豆和粉丝彻底撕破脸的分家的闹剧，真的是亲者痛，仇者快。在我的眼里，这场闹剧谁会受伤，谁会得意，谁更高兴呢？似乎显而易见。然而偏偏有一大堆偏信谣言、耳根很软、被牵着鼻子的真爱的粉丝，特别是大号的粉丝，居然一道参与了这场内讧和内耗的盲从的派对。这让赵丽颖这次所承受的压力不仅是外部的，更多了内部的。不仅没有了外援，也失去了内援，一种内忧外患的巨大的阴影，这次却是彻底罩住了总是遇难成祥的赵丽颖。她正在承受着前所未有的危机感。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因为让我非常意外的是，这届的粉丝实在是太好带了，太容易造反了。所谓的太好带，并不是站在赵丽颖及其工作室的角度上说的，而是站在了黑粉的角度上说的。按理说，以往不少的造谣其实都挺讲究隐蔽性的，都会扭扭捏捏、一真一幻的犹抱琵琶半遮面，总会设置出各种让人开始疑似，进而又开始半信的陷阱和错觉。现在就不同了，现在实行直接的客串粉丝，以及直接的开骂和挑拨，这种双轨拍门的招数很实用，也很奏效，立竿见影。因为这种客串的粉丝让真爱的粉丝压根儿就分不清是敌还是友，所以让众多真爱的粉丝直接扔掉了思考，血往上涌了。如果说了半天您实在是不明白我说了什么，我就跟您举个这届粉丝太容易被人带偏方向的最简单的例子吧。请大家留意一下这个黑心大号的名字以及他所表达的言论，就能从这次赵丽颖粉丝群情围堵赵丽颖工作室的离奇事件中发现出再简单不过的端倪了。在这个最简单的例子当中，这个自称王一博呆毛的黑粉直接用上了老母鸡这种基本上算是人身攻击的相当下作的言辞去攻击赵丽颖，这给人的直觉就是王一博的粉丝毫无顾忌的公开上门踢馆子砸场子的节奏，对吧？我且不论这个挂着王一博名头的人到底是不是王一博的粉丝，还是赵丽颖的黑粉，
因为我实实在在是没有兴趣一个个去身揭黑幕、抽丝剥茧，耗时又费力。因为他那个一举两得的诡异的昵称已经明明白白地解释了一切。他那露骨的内容上的对赵丽颖的叫骂，不仅成功激起了赵丽颖粉丝的极度的愤怒，他居然也顺便通过自己的昵称把真心不喜欢的王一博也内涵了一把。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要知道呆毛可不是爱呀、喜欢呐之类的褒义词，甚至连中性词都不是。他在自己的昵称中用上了呆毛这个词，其实是妥妥的蠢毛、傻毛、二傻的意思。自己的这个昵称既然叫做王一博呆毛，一则让人一眼看过去就是跟王一博有关的人，二则贬损王一博的情绪和表达也完全到位了。这种一举两得的双黑手法，说明这个人也的的确确是花过心思的。或许你也会有其他的更好的不同的解读，然而从这个人肮脏恶心的用词和攻击性满满的表达当中，相信您也无法不去怀疑这个人的用心到底是有多么的复杂，对吧？说实在的，这种纯属掩耳盗铃的农村作坊式的操作，我简直闭着眼睛都能分辨出来，谁在包藏祸心，谁在嫁祸于人。因为这种两头都不喜欢，两头都在攻击的叫骂，实在是太低级太 low 了。这就像在脑门上贴了个我不喜欢王一博的标签，然后跑到了赵丽颖的粉丝群去叫骂赵丽颖一样。心里面揣着明白的人压根儿都不用去理他到底叫骂了些什么，因为这种纯粹低智商的操作以及枯燥乏味的叫骂，大家都应该很清楚很明白，这家伙明显就是王一博的死对头嘛。然而结果却反了，赵丽颖的粉丝居然因为这个讨厌王一博的人辱骂了赵丽颖，结果大家居然一窝蜂的给愤怒蒙上了眼睛，给这么一个明显的带偏风向的操作给彻底带到阴沟里去了。而且更夸张的是，愤怒的粉丝不仅真的抄了家伙去王一博家去报复去了，而且还回过头把自家的工作室也要掀翻了，真的是天拉鲁的。我真的感觉完全是无言以对了。这么低级无脑的小人的导向和黑粉的操作，居然让粉丝会开始了窝里斗，一时间居然还冲上了热搜，这是个什么节奏呢？微博是个谣言的大本营，真不是盖的。所以我也非常的感慨，清流的演员不仅是娱乐圈的异类，现在连清流的粉丝居然也是粉丝群中的稀罕物种了。那么问题就来了，为什么这种超低级的，甚至连掩饰都不再掩饰的故意挑事儿和带偏风向，居然能够大获成功了呢？在我看来，无他，后面的那一双黑手正在努力的搅浑水，以便坐收渔人之利。这就跟张哲瀚倒下之后，谁会接手他留下来的资源一样。所以我随心随性的总结了4点给大家参考。这最近发生的内讧依旧是可大可小，重点就是那几个带头挑事的黑心的大号能否被揪出来。继续闹下去的话，社会主义铁拳一旦出手了，任何的后悔都跟药物无关了。第一，大体上讲，这种相当低端的操控手法简单粗暴，却能立竿见影，一石三鸟。也就是说，既能让赵丽颖、王一博双方的粉丝互相厮杀，让双方的声誉一同受损，一损俱损，一同塌房。然后就能让两个人倒下之后，所剩下的资源被开心的黑手尽情的瓜分。第二，具体上讲，双方的粉丝这么容易被带节奏，就更加容易制造出乱象了，并引起社会主义铁拳的官方的注意力。任何的深究都是射死钳的信号了，因为中国正在大力整顿和整治饭圈，
这个时间点出现这么一个大的动作和大的搞作，只会让两边的粉丝一锅端。如果粉丝塌房了，明星也在劫难逃，因为都是连带的关系。第三，未来上讲，针对野蛮生长的选角带动起来的舆情的不满，只要上升到了剧组的层面，就能搅乱下一步的工作的安排。比如说赵丽颖明年得奖了，只要野蛮生长今年被搅黄被搅糊了，赵丽颖的发展和影响力都会出现严重的阻滞，甚至说倒退。所谓牵一发而动全身，这对谁有好处呢？第四，现在来讲很明显，赵丽颖粉丝群已经开始失控了，因为要跟赵丽颖割席了，这对赵丽颖绝对是个非常糟糕的消息，因为失控就容易死，因为失控就更加容易被黑粉所掌控，因为失控就更加容易给权力机关惩治你的具体的把柄。中国的古代就发生过两桃杀三士的著名的惨案，也就是春秋战国的齐景公利用2个桃子让3员猛将彼此间产生了猜疑，最后相继自杀的悲剧。这就是高超的挑拨的艺术了。然而时代变迁到了今天，在造谣大本营的微博上，这一大批热爱赵丽颖的老牌粉丝们，居然因为被脑门上贴着我不喜欢王一博标签的人一番公开的羞辱叫骂，居然在攻击报复完无辜的王一博之后，转而还跟自家人杠上了，割席了，闹分家了。这帮被带偏风向的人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被人牵着走呢？这些人明不明白这是在把自己的偶像推向社死的节奏呢？如此低端的挑拨居然上升到了高端的2桃杀3士。赵丽颖王一博的粉丝群到底掺杂了多少的沙子，或者说多少的傻子呢？这种的操作说实在的，在我的眼里一点都不高明。然而人数太多的话，就很难讲能不能揪得出黑心的大号了。现在赵丽颖的粉丝群一个个都在争先恐后的自断手脚，真的是一种让人无奈的心痛仇快的悲催感。娱乐圈的粉丝会不是什么警察组织，也不是什么政治组织，没法进行有效的政审和遴选，这也注定了娱乐圈的粉丝群体少不了害群之马。怕就怕这种害群之马太多的话，或者说容易被人带风向的粉丝太多的话，轻者再轻也会被搞砸搞污。或许这不是赵丽颖王一博的悲剧，这是一个时代的无奈和悲剧。赵丽颖的粉丝被黑粉一路带偏，一直大闹野蛮生长，真的是应了原著的名字，也就是不得往生了。野蛮生长选角无论选谁都一点错都没有，有本事带头闹事的粉丝要么应该做投资方去，要么应该去做导演去，在这个人人自危的超级敏感的时期搞事儿，只能说明这些人已经迫不及待了。赵丽颖想趁着野蛮生长乘风破浪的时候，这些人背后的黑手偏偏就想拖赵丽颖和王一博一起下水，让他们万劫不复。马上就要开机的野蛮生长为这些人提供了一个契机，给了那些一直等待抹黑顶流、等待社死巨星的黑粉们一个特别容易搞事儿的突破口。所谓越是刺眼的阳光，背后的影子就越深。当王一博、赵丽颖越振翅高飞冲上云霄的时候，越会有看不惯他们的人会在背后搞事儿，会恶意的挑拨。所以真爱他们的人都无需说些什么，掺和些什么，爱就对了，支持就对了。无论对错，那都是王一博和赵丽颖自家的选择，任何的粉丝都不能做他们的父母，就算是他们自己的父母，也不应该去干涉他们自己的选择，您说对吧？现在我越说越感觉无话可说了，因为爱不仅需要说出来，
还必须要行出来。您如果觉得我说的对，就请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吧，传播出去吧。因为一个人的力量真的是微不足道的，无数个人的力量才是无法撼动的。正所谓山不让尘，川不辞影。我们的力量虽然是水滴，是尘埃，但汇聚起来的话，就是山，就是川。千万不要观望或者等待了，因为伤害已经越来越深了。癌细胞的扩散也从不会等人。黑粉的操作已经取得了阶段性的成果了。闹分家的萤火虫已经让黑粉们达到了第一个目的了。危机深化与否，在乎时间的赛跑。因为一旦社死，就是永远的道别了。所以我欢迎您在评论区中留下3个字的短评，一个是转发了，一个是我不信，一个是等等看。无论如何，让我们心存善念，拭目以待吧。您无论是喜爱赵丽颖，还是喜欢王一博，或者特别期待云斐夫妇王炸 CP， 以后还有机会，都欢迎您大声的点个赞、鼓个励、加个油或者喝个彩，因为您的所有的爱心、鼓励和支持都已经证明了，都是达成心愿的无形的能量。这些无形的能量慢慢汇聚起来的话，就是能够影响你我左右未来的巨大的能量场。这种能量场终有一日会为您唤醒下一波的惊喜和快乐，更会影响到更多的人，包括您所钟情和喜爱的人。世事难料，日子苦熬，爱一个人就请时常的大声的说出来。同样，我也欢迎您点赞、鼓励、订阅、转发和支持本频道，因为这里有爱，有光，也有盐。多谢您的一路的陪伴和宝贵的时间。